好，法国农业部宣布将停止使用杀虫剂乐果的国家进口樱桃，并且呼吁欧盟要采取一个紧急措施，禁止使用含有这个乐果的产品，以禁止销售喷洒过乐果的樱桃。此前法国已经禁止樱桃种植者使用乐果，原因是担心这会对消费者的健康造成一定的损害。